都是平均数啊，这个 measurement 是在量母体，就是样本的平均数来估计母体的平均数的概念。那除了这个，我们待会儿当然也会谈到用样本的标准差或者变异数来估计母体的样本数跟标准差。好，但是在那个之前呢，我们要谈一个叫做比例的信赖区间。好，因为我们之前有个量测，就是在记不记得二项分配啊 ，binomial distribution。这个 binomial distribution 它就是一个比例的原则嘛，啊，就是说我今天从这个母体里面取样出来，这个母体里面啊，从母体取样出来这个样本里面有百分之多少是假设是男生，百分之多少是女生，类似这样。那你要从样本去估计母体的这个一样男生跟女生的比例，那它的信赖区间是多少？好，所以现在的量测的测度是不一样。好，之前的统计量就是样本的统计量是，或者是样本的或者是母体的这个参数都是平均数的概念。那现在要谈到就是比例啊，现在是换成比例。那比例的话，基本上就是按照我们之前谈的，这是一个 proportional 概念，就 p。假设母体的比例是一个小 p， 那样本的比例呢，我们就把它加一个小 p， 加一个盖子啊，叫 p hat 啊，或 p cap whatever。那所以我们去算样本的比例当然很简单啦，啊，你就是从样本数 n 分之什么 x， 那大 S 就代表这个样本里面有多少我们感兴趣的特征啊，就像假设是男生有几个，那就是那取样如果是30个男生里面10个就30分之10，就是这样啊。所以 p hat 呢或 p cat 它就是 n 分之 x。 那另外 q 是什么？ q 就是它，我们说过它个类似是二项分配嘛，那二项分配的概念 不外乎就是是或不是嘛，对不对啊？就是所谓的成功或失败嘛。那所以 P 是代表成功的，就是假设我们今天有兴趣的是男生的，所以 P 是代表挑到男生的。那 Q 呢？ Q 就代表不是挑到男生的，那不是挑到男生应该就是女生嘛，哈，理论上应该是这样哈，除非还有第三性，当然那是例外了哈。那 anyway， 所以 P 是代表挑到男性成功，那 Q 就代表挑到女性代表失败的概念。所以 Q hat 呢就是 n 分之 n 减 x， 对不对？或者你的 Q hat 就是一减去 P hat， 那是这样的概念。那这个概念就类似我们二项分配嘛，哈，二项分配。那只不过二项分配它的这个 P 是已知的了，因为它的可以直接去算什么？因为它整个是从母体取样，从母体的从母体假设母体。母体的个数是这个小 n， 这时候不是样本了哈，这个时候小 n 是代表母体的个数，大 X 是母体取样的这个个数，所以它的这个 binomial distribution 的公式是 Cn 取 X， 然后乘上 P 是成功的几率分之成功几率的 X 次方，那 Q 是失败几率的 n 减 X 次方，对不对？这个类似是 binomial distribution。 好，那但是这是 binomial distribution 是从母体整个去算的哈，那我们现在如果从样本去算找出一个 P 一个比例，那这个比例我们要从这个样本的比例去推估你的母体的比例的信赖区间是多少，对，所以同样跟算平均数的概念是类似的啊，只不过现在它的量测的这个参这个变数变什么？变成是比例的啊，变成是比例。这个当然很简单，这还没有开始谈那个比例了啊，还没有开始谈那个区间，这只是说。很简单，200个工人啊，那随机样本有120个单位单独开车，那 P head Q head 是多少？那很简单了，就200分之128，这就是 P head。Q 呢，就是200分之200减128，就是 0.36， 就这么简单了哈，啊。或者是你用1减去 0.64， 减去 P 0.64 就是 0.36 啊，所以这个很简单，我们现在跳过去。好，重点在这里，当你去样本去抽样取一个样本出来，它的比例分配啊。它的比例分配，如果你去把它一直就类似中央极限定理的概念，这个比例分配呢，它基本上也是，如果你把所有的样本都取出来之后，它的这个比例分配也会是一个常态分配啊，也是一个常态分配。而且它这个常态分配的这个期望值呢，就是它的平均值呢，会跟母体的这个比例会是一样。然后呢，它的这个抽样出来的这个样本的这个比例，它的变异标准差呢？会是根号 p head 乘上 q head 除以 n， 啊，这个代表什么意思？这个跟中央极限定理有点概念类似啦，
所以如果你们还记得中央极限定理的概念，它的平均数，样本的平均数的那个分配跟你的母体的平均数是什么，是一样嘛。那但是变异数呢，或标准差呢，就稍微什么缩减一点。所以同样的概念，这个 mu p hat 等于 p 就是样本比例的期望值跟你的母体的比例是一样的、哦、所以这是一样的。然后样本比例的标准差、哦、这个 sigma p hat 就是样本的比例的标准差跟你的母体的标准差呢，也是相对来的比较小、哦、也是来的比较小。所以类似中央极限定理的概念，它具有同样的一个性质、哦、所以只不过当然 mu p hat 是 p， 但是 p hat 的 sigma 呢，就是它的 standard deviation 呢，会是可以利用你的p hat 乘上 q hat 除以 n。 那如果你有印象的话，我们如果母体的标准差应该是多少，就是说如果你是二项分配，它的这个母体 的比例是，成功的比例是 p， 那失败的比例是 q， 那它这个母体的标准差是怎么算，如果是二项分配的话，应该是根号，根号什么，所以它稍微有一点差别，对不对、啊、所以如果是母体的、啊、如果是母体的标准差，它是母体的成功几率乘上、母体的成功的几率或百分比、啊、乘上失败的，在前面乘上 a 开根号、啊、这是它的母体的。那取样出来的 p hat 呢，它的标准差会是 p hat 乘上 q hat 除以 n。 所以当然这样比起来，感觉上就是应该是什么，p hat 的这个标准差一样是比母体的标准差来的小、啊、所以样本的比例的标准差比母体比例的标准差来的小，但是它的期望值呢是跟母体的比例是一样，所以这样的概念就跟中央极限定理是蛮类似的。所以因此呢，我们就可以同样的类比、啊、类比刚才在算平均数的这个信赖区间，把它转换成算比例的信赖区间。所以呢，我的母体的这个比例的信赖区间、啊、P 就是母体的比例嘛，它的信赖区间就坐落在你取样的样本的、啊、样本的这个 P hat， 它的成样本的成功的几率减去一样 Z 二分之 Alpha、啊、这个一样是它的一个什么 confident level， 像是信心水准，然后呢乘上这个就是什么根号 P hat Q hat 除以 N， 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你的 Sigma P hat、啊、Sigma P hat 这是它的标准差了。所以它的比例的信赖区间就可以透过这个公式去算出来。那这个地方当然你的 p hat 的 q hat 都是透过样本去决定的了、啊、但是这个一样有一个前提，就是你的 np hat 或者 nq hat 最好都是要大于等于5，就是让它比较数字大一点的话，它才会类似有一个常态分配的一个结果、啊、所以为什么要大于5，是因为要让它有常态分配。所以这个公式就是类似我们刚才在做平均数的这个信赖区间的概念，只不过刚才取样的量测的是什么，量测的是平均数，样本平均数，现在是量测的是样本的比例、啊、样本的比例，然后它的这个、标准差也稍微不一样、啊、这个要记起来是 p hat q hat 除以 n。 好，那所以它简单的假设一样，样本是随机样本，然后它是满足二项实验、啊、因为在算比例是一个 binomial distribution 的这个条件。那它的条件是什么，记得看第五章啊。好，我们来看一个应用啊，这个就是取样的应用。假设某一个调查啊，它针对1404位学生，发现里面其中有323位学生有使用助学贷款来支付大学学费，那要求出你真正在母体里面的真实比例的，就是它的这个比例的 90% 信赖区间是多少啊？所以这个就可以应用到刚才我们的这个公式啊。那因为这个是样本，所以它 p hat 就是 n 是多少，1404，那你的有使用助学贷款的 x 是多少，323，所以 p hat 是 0.23。 那当然你的 q hat 就可以直接用1减去扣掉、啊、1减掉 p hat 得到是 0.77。 那接下来要算它的这个临界值、啊、那所谓的临界值当然就是那个 z 二分之 alpha 了。这个二分之 alpha 因为 90% 的信赖区间我们刚才已经算过了，所以这可以不用算，大家就知道是 1.65。 那接下来就带公式而已了啊。所以你的真正的母体的比例，这个 p 呢会落在哪里？是 p hat 是 0.23 减去 z 二分之 alpha 是 90%， 所以是 1.6。
根号 p hat 是 0.23 q hat 0.77 除以 n1404， 好，这样可以算出它的 margin of error， 它的误差。那这边也是同样的，只不过一个加一个减。好，这样算出来的结果在就是落在什么 21.1% 跟 24.9%， 在 90% 的信赖区间里面有这样的一个这个机会呢，我真实的啊支付真实的去使用这个贷款的这个比例呢，会落在 21.1 到 24.9 区这个之间了啊。所以这个比例看起来也还好了哈，应该比我们台湾高很多啊，对不对？你们班，我不晓得你们自己有没有去问过这个。当然，有做助学贷款，台湾比例当然听说是越来越高了啊，但是有没有高到像美国要到可以高到 24.9%、25%， 将近四分之一的人用贷款，应该没有吧？那文冠呢？文远，你有贷款吗？没有，应该很少了哈。现在红，你有贷款吗？跟妈妈。跟妈妈贷款。对。对啊，所以台湾贷款是相对是少啊，但美国因为学费贵嘛，所以我说你们学费付的这么便宜，所以你们上课都不认真啊，这个有没有直接相关？你今天如果一堂课要花你一万块台币才能来上，你会不会认真一点？看是不是自己出钱。看是不是自己出钱的、啊，意思说如果还是老爸老妈出就不会 care。真的啊，钱还是人类是经济动物行为，人类是一个经济行为的动物了啊，所以如果你钱付多一点，你不从这门课好好挖一点东西回去，拼命上网再看资料的话，就会比较。觉得很可惜，好、哦，是不是？会不会要多认真一点，才不会觉得浪费你的学费在这边学习？好，再来看一题，花园的杂草。反正这边资料都给了哈，这是一个调查哈，1898位草皮拥有草皮的成年人，他们有45%认为他们的花园蒲公英是最难控制的杂草。哎，这样。蒲公英不好处理是吧？蒲公英我们台湾有吗？啊，有是吧？算杂草吗？比较会长是吧？所以我们楼上有没有蒲公英？没有，它不适合海边吗？哦，啊，反正他认为说45%不好去处理了。那他。这个只是一个调查，他只调查1898位、啊、但是他的母体可能更多，对不对？那是不是真的就是 45% 这个代表意义是什么？这 45% 能不能去真正代表他真实的那个比例？当然是不行、啊、所以你要算出他的信赖区间。那他的信赖区间他现在是取的信心水准是 95%、啊、那所以P 跟 Q 都知道了、啊、P 是当然 45%， 那 Q 就是 0.5 55%，那现在是 95% 信贷区间是 1.96， 所以一样贷公司就算出来了、啊、0.45 是它的这个 P 嘛，那 1.96 是 Z2 分之 Alpha P head Q head 除上它的 N 是1898，所以算出来大概是 42.8 到 47.2%、啊、这个信心就是有这么样多比例 的人真实啊，就是你母体的真实比例可能是落在这个区间，那这样的信心水准是 95%， 大概是这样。好，所以同样的，这边也可以去算它的样本数了啊，就是说你要取多少样才会让它的这个信贷区间缩小啊？那这边算出来的公式，算出来的 n 是 p hat q hat 乘上 z 二分之 alpha 除以一平方，这个公式怎么导出来知道吧？哈、啊，这公式怎么导的？你为什么可以算出这个最？当你的信心水准？知道你的这个抽样，知道你的误差也指定了，你算出来的 n 是这样，这跟刚才那个公式是一样的，有没有？就是利用 margin of error 去把它做代换就可以算出来了哈。所以这个要取多少的样本数才达到一定的误差的比例，这个是同样的公式哈。好，听一下，来，李佩蓉，念一下。拥有家庭电脑的个人比例，之前
方的表示家里有电脑，该名研究员希望准确性在真实比例的量化之内，求出需求样本数的最小值。哦，所以这个是比例的概念嘛，哈、哦，所以原先受访者研究是 40% 有，然后呢，所以 P 就是 40%，P head 是 40%， 那 Q head 是 0.6 了，那他希望他的误差是在 0.2， 就是他的那个误差范围啊，就是 margin of error 是 0.02 啊 ，margin of error 是 0.02， 哎，一是 0.02。那 95%， 所以他的 G 二分之 alpha 1.96，所以直接代公式算出来。啊，是2304.96，所以42进去就是2305，所以你要访问2000多个人才能够让他的误差啊，这个比例的误差是落在是正负0.2啊，正负0.02里面了啊，所以这个也很简单。好，但是这同样的题目啊，如果假设他不知道事先不知道所谓的 P head 跟 Q head， 就是他的这个比例是怎么样啊？那这个题目课本是说你可以就直接假设两个是一样的。啊，那当然这个是一个比较特殊的情形了啊，你怎么不知道？你若不知道，你就根本不要做调查了啊。那 anyway， 所以他反正可以先假设，就是这个是一个比较中性的假设。如果你事先不知道你的样本的比例的话，你可以事先假设成功跟失败的比例是一样，然后这样去推估它的样本了 啊大约去推估它的样本，那这样算出来结果大概是2401。那这个2401跟刚才的我们刚才算出来的是多少？同样的条件就是 2% 误差 2%， 然后误差是然后它一样是 95% 的信心水准啊， Z 二分之 alpha 是 1.96， 那这样算出来是2401，那跟刚才已经知道的这个 N 是多少？2304，所以2305跟这边算出来是2401，当然2401高一点啊，2401高一点，有点像是高估了，但是因为你事先不知道你的 P head 跟 Q head 是多少，所以你就假设它是一样的啦，就等于是你做问卷之前你不晓得它到底是它的百分比是怎么样，所以你就先假设它就是一样，这是一个最保守的假设。当你把这个最保守假设完之后，你再去算它的这个样本数啊，然后再来看看它最后再重算一遍是都可以啊。好，所以在第7-3就这么简单了啊，就是在算它的比例的信赖区间，跟刚才的平均数的信赖区间是蛮类似的啊。那这个题目你们自己看一下。好，我们最后再看的就是变异数跟标准差啊，这个也是一个量测的测度嘛啊，它是从样本也一样有平均数有那个变异数跟标准差，你的母体也是有平均数跟有变异数跟标准差。那所以从样本的变异数跟标准差怎么去推估母体的变异数跟标准差的信赖区间在哪边啊？所以这个是同样的类似的应用，那只不过这个稍微又麻烦一点，这时候会谈到一个叫做卡方啊，卡方曲线啊 chi square。 那卡方曲线呢，它是一个也是蛮特别的，它就跟常态分配有点不太一样啊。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它的图，卡方曲线的家族，它基本上它不会小于啊，它的 chi square 呢，它的随机变数 chi square 不会小于零、啊、它一定会至少从零开始。那它也会跟它的自由度有关系啊，所以不同的自由度就会有不同的卡方分配的这个曲线啊，所以自由度越低是越偏左啊，有点左，有点是右偏斜啊，右偏斜。然后呢，往越往过去就还比较好啊，所以它是 chi square。那 chi square 当然它虽然不是一个常态分配，所以代表它不是左右对称，但是它还是会有一个所谓的左尾跟右尾的概念啊，就是我们同样的会谈到所谓的这个 alpha， 就是它的这个信心水准啊。那这个信心水准基本上就是一减 alpha， 就是代表它把左尾跟右尾的面积啊，左尾跟右尾的面积加起来就是它的 alpha。 那把它，但是他这边还是让他去均分的意思，就是说反正就是两边左尾就是二分之 alpha， 右尾也是二分之 alpha， 所以中间的面积是一减 alpha。 那但是因为它不对称，所以这边这时候你就要去算出，如果你要去算它的这个位置的时候，你要去 chi square 的 left 这个 x 平方，当然这不是 x 啦、啊、这个 x 有点好像很特别的那种希腊字的 x， 我们念成 chi 啊，所以是 chi square。 那 chi square 的 left 跟 chi square 的 right，它会不，因为它这边都是从零开始，所以它不像那个什么，
不像常态分配是正负 1.96 或正负一点什么正负 2.58， 类似它不会是正负的概念，它都是正的值。但是它的 chi square left 跟 chi square right 都是一样，透过二分之阿尔法，所以代表这边的面积是二分之阿尔法。那左边的面积是二分之阿尔法，右边右尾的面积也是二分之阿尔法。那这两个数值对应的这个横轴的这个数值呢，我们到时候要透过什么？透过查表或者透过这个透过 Excel 去计算，可以算出它的这个这个 value 是多少啊？好，那它的自由度都是什么？都是你的样本数取减一啦啊，样本数减一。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因为我们现在区间里面会有一个所谓的左右的左右的这个数值，所以我们先看看怎么去。当然，你可以直接透过查表了啊。N 是25，所以它的自由度对 chi square 来说的分配，它的自由度就是24。那 90% 的信赖区间，那 90% 的信赖区间，所以要去算一下哈，90% 的信赖区间，所以代表它的 alpha 是多少？ alpha 就是 0.1。对不对？那 0.1 除以2一样，就是左边左尾是 0.05， 右尾是 0.05 啊，那这样才会变成是加起来是 0.1。 那你可以透过查表去算，那不然的话呢，我们可以透过什么？透过下这个 Excel 的指令叫做 CHISQ 啊， CHISQ 就代表 chi square 的概念，那去算 invert。 那这个时候呢，如果你是右尾的话右尾的话就特别要点 RT 啊，点 RT 右尾。那点 RT 的话，这边 0.05 就是它的面积了哈，0.05 它的面积，然后自由度是25减1 24，所以算出来的这个值是 36.415。 那左尾的话就是 chi square 点 INV 就好，这就不用再一个什么，不用再一个 left LT 了啊，它就直接这个就是左尾，所以 0.05 一样，然后24算出来是 13.848 啊。所以利用这两同样这个函数呢，就可以算出一个 chi square distribution 在不同自由度的时候，在不同的这个 alpha 的时候，它得到的位置是在哪边啊？好，那这个位置要干嘛？这个左尾跟右尾算出来的那个 chi square 的分布的这个这两个数字哈，这两个数字要干嘛？这两个数字就我们会拿来做变异数的信赖区间的一个推估的一个参数啊。所以呢，我们的母体的 sigma square 就是母体的变异数了哈，它会落在一个区间啊，落在你的样本的区间。这样本的区间是怎么去算呢？它这个算法跟刚才的平均数也好，或者是那个比例就非常不一样哈。它的算法是用 n 减一乘上样本的标准差的平方，那当然就是样本的变异数了啊，样本的变异数，然后除以是 chi square 的 right 啊，这边是除以 chi square right。然后呢，这是 sigma square 大于它。那右边呢是一样 ，n 分子都一样了哈 ，n 减一母体的标准差的平方就是母体的样本的母体样本的标准差平方就是样本的变异数，除上 chi square left 啊，这是 left。那为什么是 right 放在左边 ，left 放在右边呢？为什么？right 比较大还是 left 比较大？当然是 right 比较大啊，对不对？那你的这个变异数的信赖区间，你要除以它的这个 chi square 值的时候，你要大于它，那当然因为它分子一样嘛，那你的分母越大，当然这个值就怎么样，就比较小啊。所以我当然要把 chi square right 放在这个什么，放在左边了啊。所以这边是要除以 chi square right， 那 chi square left 是放在右边。所以这个才是我们整个变异数的信赖区间的公式哈。那标准差就直接再把它开根号就可以算出来了，懂不懂？所以这个公式就是可以用来计算，利用取样出来的结果，然后去算出它的这个母体的变异数跟标准差它的信赖区间在哪边啊，就这样子。那它的假设概念跟刚才差不多，是随机样本啊，然后是常态分配。好，来。来，陈慧碧，念一下。如果有一组20只相连的样本，发现尼古丁含量的样本标准差是1.6毫克，可是尼古丁含量变异数和标准差的15毫克信赖区间，假设常态分配的变异数。好，所以
他现在就在算那个变异数跟标准差的信赖区间了啊。那所以这个公式，这个它的区间的计算公式就必须用到我们刚才的那个方式去算它哈。所以现在是多少？95% 的信赖区间。那所以95%信赖区间，阿尔法是0.05啊，阿尔法0.05，然后你的样本数是20只嘛，所以它的自由度呢就是19啊，20-19。那所以这时候你要去算它的这个它当然这边写是0.025跟0.975了哈，当然就是我们要算它的这个 chi square 的 left 跟 chi square 的 right 的这个结果。那所以你只要带公式进去了哈，带这个函式，那它一样都是0.025了，所以对我们来说这是0.025，所以它的右尾算出来38.852，左尾呢算出来是8.9，类似这样。好，那这个两个算出来之后呢，它的变异数的这个区间，就是这个两个数字呢，怎么算？就是一样带公式 n-1 20-1乘上它的 standard deviation 平方，就是它有提供给你的，它的标准差是 1.6 嘛，所以 1.6 的平方，然后呢除以 chi square right 是右尾，是32.852，带进去，然后这是左尾带进去，你就可以得到它的 sigma square 就是在 1.5 跟 5.5 中间啊。那这个是信心水准是 95%， 那标准差呢就再把它开根号就可以了啊。所以得到的标准差是母体的标准差在 95% 信心水准的时候做位于 1.2 跟 2.3 之间，对不对？这个都很简单啊。好，那这个题目呢我们要算一遍。这个时候他没有给你，他是给你原始数据啊，啊，给你原始数据，你们要不要自己用 Excel 算一下？啊，给你们10分钟算一下。他给你24680啊，十笔数据，你去算它的这个从样本的变异数跟标准差去推估母体的标准数跟变异数的这个90%的信赖区间是多少？算一算吧。我们下礼拜小考就考到这边哈，其实就是这一章了，全部。算一下，下礼拜小考就考到这边。然后这个地方为什么重要？因为我们在下礼拜在谈的统计推论，假设检定了哈，假设检定的部分跟这个又有很直接的相关哈。所以你这边如果搞不清楚的话，之后的假设检定会更有问题啊。你电脑呢？是哦，坏掉了。是哦，所以坏掉了。可以，待会记得跟那个星星讲。
那你们应该要先去算出它的变异数啊，样本变异数啊，看看有没有跟课本算的一样。算出变异数之后，当然接下来就是要算它的左尾跟右尾 ，chi-square 的左尾跟右尾啊。那十 n 是十，所以它自由度要记得要减一啊。然后算出来它的 chi-square right 跟 chi-square left， 那算出来之后，直接其实还是带公式而已了。所以你就可以算出它的 sigma square 的范围，那开根号之后就变成 sigma 的范围，就这样。啊、哦，蛮直接的，所以说在现在区间不难啊，这个公式反正知道你就带公式算，但是你要知道它的原因是什么啊？这个现在区间它为什么会这样去做？为什么不用点估计？它用区间估计啊、哦？最主要是区间估计没有办法跟我们的真实的母体的量测值到底距离多远不知道，所以我们用区间估计好处就是你给它一个信心水准，去跟它说我有可能多少几率会把这个。真实母体的这个平均数也好，或者什么比例也好，就落在这个区间里面，所以它会是用一个比较，怎么说，比较弹性的这种说法啊，有搭配信心水准，然后有一个区间来谈说我的这个样本采样出来的结果跟我的母体之间的关联性是怎么样啊，所以这是统计学家非常常用的一个方式了。好，这题做完了没？做完的话，最后一个观念应用题，你们可以把这题拿来计算一下，啊、哦，搞不好我们明天下礼拜就是用这题来考所有的东西。嗯，好啊，这些后面的结论说明就回去再参考。如果做完的话，我们就今天到这边下课了，啊、哦。